红烧肉米饭。
一块把子肉，这和蛇食堂特别香。
好吃，美味。看看肉格包子。你讲讲嘛？讲讲你跟他这个样嘛？
我回去的话就是零嘛，我晓得。哎呀，大的小玩真大。你家的东西要叫我啊。好吃美味。豆干了，你俩一个球包的。
说有药，咱们能搞得好。有药也会搞。一个人发10多块呀。哎呦！咱不用往手上收了。喂，我在他妈直接的，10多。啊。祝大家生活愉快，干吗？哎。啊。我们这边。